Hello， 大家好。相信很多小伙伴是学生一族或者是办公一族，经常会使用电脑去阅读一些英文文献，或者是需要对某一个图片里面的文字进行提取。所以今天也来给大家分享一款完全良心而且免费的跨平台截图翻译和提取文字的软件。这款工具完全免费，而且可以支持 Win 和 Mac 系统进行使用。可以一键对截图里面的汉字进行翻译，同时也可以对截图里面的文字进行提取。软件我也给大家提供了，软件给大家提供了支持 Win 系统的安装包，也支持 Mac 系统的安装包，大家可以看到，同时里面也有使用指南。然后这款软件它支持的功能包括了画词翻译、文字识别、语音合成和生词本，以及离线识别、离线词典和一些海量的接口。这款软件的界面也是非常简洁的，我来给大家来演示一下。打开这款软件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一些常规设置和翻译设置、文字识别等，这些其实都是后话。大家安装这款软件以后，我更加推荐大家看一下这个服务设置里面，它包含了一些翻译的接口、必应的翻译、谷歌翻译，这里面都是有的，还有文字识别的接口，还有语音合成。这款软件也是支持语音合成的，同时也可以添加一些翻译插件，或者是一些词典的插件，我们都可以在这里面选择添加内置的插件，或者是外部的插件，会自动跳转进行下载。然后还可以支持生词本，非常适合看文献的小伙伴。然后更加推荐大家对这款软件进行一个热键设置，就是快捷键进行设置，我们可以一键对截图里面的文字进行翻译，或者是对图片进行图片里面的文字进行提取，这里还是非常推荐大家进行一个设置的。然后接下来我也来给大家演示一下这款软件吧。这里我打开了一篇英文的文献，对于阅读文献的小伙伴来说，肯定这种场景是不陌生的。我们想快速的对这一篇文章进行翻译，我们有几种方法，因为我软件是设置了热键的。现在我可以按下 F5， 因为我刚刚设置的是 F5， 我们可以快速的对这里面的文字进行提取出来，然后也可以对它一键调用翻译接口。可以看到这款软件正在疯狂的处理，然后现在是已经翻译好了，它把这些文字英文提取出来了，然后同时也对它进行了一个翻译。里面提供了多个接口，必应翻译、谷歌翻译等。然后我们也可以使用另外一些功能，比如这里有一个华词翻译，我设置了 F8 的快捷键。现在我把这一段文字框选出来，然后按一下 F8， 可以看到它就自动识别到了这一段文字，然后也对它进行了快速的翻译。翻译的一个效果还是蛮准确的，尤其是谷歌翻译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当然我们也可以对我们自己的 Word 文档里面的文献或者是 PDF 的文献进行一个快速的进行翻译的。这款软件使用起来也是完全免费无广告的，大家可以看到这里面翻译的效果其实还都是非常不错的，也提供了多个接口。最主要的是软件非常简洁，不像一些其他的翻译软件都会有广告。然后再给大家演示一个场景，就是我们需要对某一个截图里面的文字进行提取。这里以百度文库为例吧，我现在想对这段文字进行提取，我们点击复制的按钮，可以看到它会要求我开会员，但是我又需要对里面的这段文字进行提取，怎么办呢？我们可以使用这款软件里面的文字识别功能，我们可以在热键里面对它设置一个快捷键，我设置的是 F10， 那么我们只需要输入 F10 这个按钮，它就会弹出一个框，我们可以对这里面框选的文字进行一键提取。可以看到它识别的速度非常的快，现在我们是已经提取完毕了，我们可以把它粘贴到这里面，可以看到这些文字都已经提取出来了。有时候也是可以很方便的给大家提供一个办公效率吧。软件就给大家介绍这么多，这个软件还是非常实用的，尤其是一款免费的软件可以做到这么多的功能，尤其是翻译这一块还是非常强大的。希望大家喜欢，软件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谢谢各位收看。